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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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很开心，很嗨，玩得很开心，没了。玩得很开心，昨天演完之后，感觉在龙门客栈里面就是很放松吧。嗯，那必须是最爽的角色。这个角色有很大的空间，然后我可能现在才，只摸索到一部分，还有很大的那个空间可以让我去再去玩，再去找一找。转圈圈。哎呀，这个转圈圈两个人都有吧。其实最后一开始的时候我们俩只能在 battle 了，他弄我一下，我弄他一下，怎么还弄我，就抱上了，抱上就转起来了呗。两个这个他们是给我们取名叫什么小家碧玉啊，反正两个八百个心眼子的人嘛，在一块儿 抱一下也没啥。哎，这个题目真是，这个妈妈跟媳妇儿先落水了，写哪个字的。从我个人来说，哎呀，个人啊，个人啊，跟吉祥语无关啊，我选贾平。贾平帅啊，长草啊，必须得选长草。不是，其实是我什么，我就是如果说真的是类型的话，虽然且不说他是小烟狗啊，就是说这个不跟小烟狗没有关系，就是说那个这种特别壮的那种男人跟那种清瘦的男人，我可能更喜欢这一卦。哎，我就从正卦去说吧，对不对？所以说贾平是没错的吧。肌肉不肌肉不重要，好看很重要。我觉得也是有道理的，虽然说的确有点邪门啊，但是这个两个人做事情的方式其实是有点像的，他们两个身上有共同的地方。但虽然说那个金镶玉爱的是周淮安，但是其实他们两个人的价值观是有很大的差异的，就他们的出生环境和他们的价值观是差异非常大的，但是他跟贾婷却有相似之处。就比如说他们的出生，金镶玉的出生和贾婷的出生，一个也是就是他说是无根之人嘛。那金镶玉其实他说一个女子为什么会到这个沙漠里去这样经营一家黑店，说明他的身世和他的出身也是不得而知，或者说也是很离奇的。这两个不那么正常的就是成长经历的人，他一定身上会有很多很会有相似的地方，所以这个邪门 CP 可能因为这样吧。他是有相似的，就比如两个人交易的时候，那就是一种互相 battle。 贾婷也是啊，他很懂拿捏人，虽然他很菜，每次都会被别人欺负。我昨天演这一场的时候真的是他是偷令牌，说什么谁是我的时候，我真的是真的在台上我就笑出来，我是真的在嘲笑他，真的觉得很搞笑，就是发自内心的嘲笑，真的是觉得。而且老板娘那个时候她本来就站一个围观的角度嘛，她跟观众其实那个时候是一体的，尤其是被那个千户绕进去的时候，就更加觉得她好笨呐，好傻，好菜。热爱生活啊，我比较感谢自己这么热爱生活，也比较感谢自己那么愿意去思考，因为又热爱生活又愿意去思考的话，其实我们演戏演的都是我们真实发生在这个世界上的一些事情，只有很认真的去对待生活和对待自己，才会感受到很多真实的那种真情实感，然后呢才会放到舞台上。我觉得如果真的对我自己来说的话，这点是我自己比较喜欢我自己的一个品质吧。嗯，打广告嘞。首先呢，老板娘很美，对不对？贾婷很帅，周淮安很 man， 然后呢，秋梦圆很仙，又秋梦还不单是仙，我觉得秋梦圆其实也有让我很喜欢的地方的，她就是也是大女主哎，其实反正就每一个角色，包括塔塔儿，包括曹少卿，她都有她自己每个人的价值观，反正只要你来看，你会看到能引起你很多你自己共鸣的地方。精彩的江湖，你们都是生活在江湖中的每一个人，然后呢，人肉包子还是蛮好吃的，欢迎来哦。就有点想哭，说句实话，其实还挺激动的，因为我们 B 组的话排练的时间并不多，但是我们组比如说打戏，我们只能靠量来取得成果，特别是昨天有了这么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展现了之后，就自己其实心里就觉得痛并快乐着的这种感觉。
太不容易了，而且我第一次尝试应该算是文武这样兼备的，我觉得我自己对我个人来说也是有了不一样的一种跨越和挑战。其实一开始我听到这个角色并且知道他有这么多的打戏的时候，其实我还是挺忐忑的，但是可能不会像以前一样去因为忐忑然后去逃避他。我觉得这次很勇敢，就是去面对了他。我就跟陈丽君说，我说没关系，我们打，我说我打十遍打不过，我二十遍，我二十遍不行，三十遍，一直打到我顺为止。应该说陈丽君她都是助阵着每一位老婆的成长。你有病。对对对，我第一次上就是午间就给我那个双臂，然后我就真的打，就是我们只有碰撞到了这种痛感，然后才会就是记住这一个动作的它的力点在哪里。其实在排练的过程中，其实我们两个人都互相伤害，但是我觉得这个伤害是有成效的。我们两个应该说我是属于软度不是特别好的，然后我们班主任老师就是跟我们的推搭老师说，哎，要特别关照一下何青青同志。然后我说，要关照我为什么？然后我们的毯子工老师和推搭老师其实对我是非常的照顾啊，也是监督我每时每刻。然后早晚练基本功的时候，包括一些软度撕拉的时候，就是哎，可以给这个青青多拉一会儿。然后我就是有一次很差的时候，我们胡老师给我们那个压腿嘛，啊，就硬踩的。然后我就妈妈这样，他说你叫爷爷奶奶都没用。然后我就好吧，就从那以后我就再也没有叫过。我记得我们的腿弹老师朱老师在给我压腿的时候，这个姑娘啊，你等到她有一点点声音了，那应该是很疼很疼了，说她不会叫的。我就从那以后我就下狠功夫了，我就算了，我就不叫，反正老师说了叫什么都没用，那我就不叫了。 Oh my god。 其实我很喜欢忆江南，我觉得就是那种淡淡的，然后呢他的内心潜台词其实是那一段是最沉重的。因为我对这个角色的形容是，我觉得邱莫言他是外柔内刚的，他很多的东西他其实内心是在承受的，但在表面上他可能跟周淮安他可能不会去表达特别多，就是外柔内刚这个其实也是在形容我自己。回答你们一个问题，好像是淡淡的，但是他如果是做了这个决定的话，其实内心还是挺坚定，就是脑子比较灵敏。这两年我觉得在我自己原有的这个基础上，唱腔和表演就是自己跟自己比的话，我觉得是有一定的跨越和突破的，我觉得这一点我是很为自己开心的。但是要就是在现在当下的这个基础上，一定要有更好的这种目标，要有一份初心，继续加油。这个戏它是我们青年演员或者是青年观众特别喜欢的一种形式，一种模式。那么近距离的和我们接触和感受这个粤剧的这个氛围，就想你们多听多感受，多跟我们聊聊现在的这个我们创新的粤剧是怎么样的。那么你们心目中又向往的或者是你们所想的这个粤剧又是怎么样的，我们可以一起学习一起进步。那你就学那个千步将去怒家刚在笑，可是香怒前来了你。我学一句啊，千户将军奴家刚睡下，可是想奴家了你，快关门累呀累呀。挑战太大了，我不敢。还要再去指导一下。